从云南大学毕业，分到各就去。到那儿以后，我才发现那个地方可能是我在中国可能是我最恶心的一个地方了。那个地方东边有个老鹰山，西边有个老羊山，老鹰山比老羊山高，所以都说各地的女人比男人厉害。那个老鹰山上有一个巨大的一个女性生殖器，连小孩都知道，整天往那看。然后每天上午10点，太阳才从老鹰山上慢慢趴上来，5、6点就落到老羊山的背后去了。所以那个地方老下雨，那个地方的雨就跟那个地方的人的性格差不多，特别的阴冷，特别的绵长，看起像下雨，实际上落到你脸上来的时候就是一种特阴嗖嗖的一种感觉，好像是雾那样的。当时在昆明的时候，我心永远有一个在远方。我那时候老是什么，就看那个泰戈尔的诗，他有一句话我特别记得，就是说我心绪不宁。什么？我思念遥远的，就是哎呀，我忘了那个，反正我是心灵的流浪儿什么的。因为北京，毕竟北京是。北京我也不知道，反正北京这两个字迷人，那个地方迷人，我就想来。到北京我就感到这气氛特别沉闷，我现在有点讨厌这地方的文化气氛了。那些乱七八糟的人每天不干正事，游手好闲，他们就也跟着你表叫到一块儿，你搞不清是在干什么。你个人我觉得我当盲流是一种这自由，怎么说呢，就是一种好像不知不觉的就当上了，没有说是我在很早以前我计划要当盲流，我没这么计划，就是总是不知不觉就是盲流了。因为我一毕业了，我想干我自己的事儿，我想去拍照，我不想去坐在办公桌前当个美术编辑。我到现在截至现在也没有这个北京户口啊。像我这样的人就是有一批，当时在海淀像画画的、写诗的、什么搞行动艺术的，这一批人都是没有北京户口。